再讲到高压哈，像这种土长枝哈，就是它下面再冒上来，这种我们一般土长枝，你看它已经超过它原来的这个树的这个高度，有没有？啊，所以像有时候像橘子啦，像这种芭乐什么，我们一看到土长枝，我们或者是那个有时候那个释迦从下面冒一根上来哈，或者是我刚刚一开始讲的那种柑橘类的樟木。它从底下樟木的冒出来，你如果没有把它剪掉，刷一年，它就比它原来的高很多，啊、哦，就是本身它近水楼台先得月嘛，它长在下面嘛，上来养分都它的哈、哦。我们刚刚讲高压，高压就是一个环状剥皮让它长根哈、哦，那这个要用到的东西就比较多了哈、哦，不像刚刚嫁接很简单哦，然后手都不会脏哈、哦，就是。比较、啊、那高压的话就有一点弯泥巴了哈。好，那我们高压像这种土长枝，我们这里如果这是两个选择，要么我保留这一根，我把原来的剪掉啊。那我现在是选择保留原来旧的，我把这一根高压下来哦、啊，我把它变成另外一颗啊，剪下来就变两颗了哈、啊。那刚刚讲我们高压的原理就是。一个环状剥皮嘛哈，然后阻止它的光合作用产生的养分往下输送，累积在这个上面长根哈，这是这个原理。好，那一个环状剥皮哈，像这种土长枝它特别好剥皮哈。好，我们一般的话就是大概枝干的两倍，剥皮是大概枝干的两倍大哈。那工具什么都可以啦哈，任何刀子只要你割得动它就好了哈，没有说一定要什么哈。那我个人习惯都是一把美工刀走天下哈。好，因为你像那种，比如说龙眼啊或者什么那种树皮很硬的，我们再用那一种比较专业的小刀哈。那像这种小小的，我们用美工刀就很好用哈。你看这个土长枝是不是很好剥皮？而且又非常的干净，哦，就这样就下来了哈。先介绍一下我们一般高压需要的材料哈。高压你外面有很多卖那个高压球的，有没有？黑色或者白色什么？那个我个人是不太用那个啦，因为那个水分很容易跑掉哈。我们都是用比较传统的啊，那传统的这个是。水草是种兰花的哈，是水草。那你要用的前一天晚上你去泡水，哦，你去前一天晚上你去泡水，让它这个吸水啊、哦，吸满哦。一般像我们兰花都是一个礼拜浇水一次嘛，它是把它下去完全泡湿，就拿起来水滴干，它就一个礼拜都不用浇水啊、哦。但是因为它接触空气，所以它水分还是会渐渐的流失。那我们这个一泡水以后，我等一下各位可以看哈，我们这是把它完全密封，完全密封的话，啊，它的水分就完全不会流失哈、啊。所以你两个月、三个月，你万一没有成功、没有长根，三个月你把它打开，它还是非常的湿，啊。那我们刚刚讲的，我们让它阻止这个养分从，养分就是。不要再往下哈，回到根部，就是我们把它阻断在这边。那它那个到时候它那个养分累积够了，它就会长根出来。根长出来之后，根它就会吸水，对不对？哦，现在忘了带一颗高压好了，它就会吸水，吸水就会把我们包的这一包水草啊、哦，就是它就会开始吸里面的水分。所以你三个月、四个月后，你来压，它变得硬邦邦的，这是表示它里面一定有长根，啊、哦，有根它才会吸收水分，才会把我们包的这包水草都把它吸干。你如果没有成功、没有长根，啊、哦，你随时摸它都软趴趴的哈、哦，都是原来的情况，那就是没有长根哦。你也不用好奇，要把它打开看看哈、哦，就是我们这样一。压一下你就知道它有没有根了，如果有根的话，它是整个会根长得很多，它就会硬，很硬，硬邦邦的，你压都压不动。好、哦，这个是水草，我们先泡一个晚上，前一天晚上先泡。好，
那你要百分之百用这个水草也可以啊。那我个人的习惯，我都是加二分之一的土。哦，比如说我一份的水草，我加二分之一的土，因为土它有一点粘性啊，它会把它这个球结合的更扎实一点啊。那我们一般庭院的沙土也可以，不是那个不是营养土哦，啊，就是一般的土就可以啊。那像我常去山上哈，霍布拉克那边山上，我都拿那个红土，这个红土特别的黏。啊，就是黏的话，就是它包合的比较好。改天我们捡起来，你去泡水，它也不容易散开。那我个人在作业的时候，因为它比较黏啊，我们一般是不是抓了什么要包比较好包啊？所以任何土都可以啊，任何土都可以。好、啊、像被有人在问我说红土去哪里买哈、啊，我说没有，红土到处去挖就好哈、啊。这是。我们以前养鸽子，在喂鸽子都是喂红土，啊，它会比较会下蛋，然后里面有很多那个叫什么讲，不同的养分哦，矿物质会好一点哈、哦。如果用土的话，是用那个，如果用 potting mix。哦，不要不要不要，我说庭院的土。会死掉吗？也不会死啊，啊、哦，但是一般我们就不用，因为它本身你吸水就没那么好。吸水那么好？没那么好。因为我们要避免之后有些人还用打针的啦，针头有没有？哦，一个礼拜还要注水一次啦，什么哈？我这个都不用哈，你一次包好就等着收成就好哈。那我们这个纸哈，我们这个高压的位置，我们把它留在，这剥皮的位置，我们把它留在这个塑胶袋的正中央哈。因为你也不要包到这里，你要留一个空间给它长根，哈、哦，这是高压上面的这个，我们刚刚讲长根的位置，哈、哦，所以你也不要拉到这么下面，它就你把它绑起来，它改天根都是长在外面了，哈、哦，我们要留给它一点空间，哈、哦。那你包了这么上面，改天它的根就不是往下长，是往上长，啊、哦，所以我们把它留在中间。那你要用绳子绑，用铁线绑什么，这个都没有关系哈、哦。好，那我刚刚解释过了哈、哦，下面是剥的位置哈、哦，再把它刮干净一点，但刮一下白白，各位可以看得到，有没有？这白白的是我们剥皮的位置哈、哦，再把它剥一下，因为刚刚那个氧化了哈、哦，所以。颜色看不出来。好，那其实涂不涂生根粉都可以啦齁。我以前最早在十几年前最早在做高压的时候，我也没有涂生根粉齁。但是这是一个就跟人你要不要吃维他命都可以啦齁。不吃维他命也一样过啊，吃维他命也一样嘛，心安啦、啊。嘿。那这个是我事先已经调好了哈。那我们一般的话哈，你如果是枝干越粗的哈，我们的土就包大包一点。那如果枝干细的话，我们就少少的就可以。那像这种大概 0.78 厘米，大概 0.7 公分的哈，我们就是手这样抓一把，啊，大概这样抓一把就可以哈。好，那各位看它是这个是不是这样，就一坨，你有加一点土哈，就不会像这样松松的。哦，这个是专门那个兰花养兰场在用的这个水草哈。好，那这个我们就是这样把它包上来。哦，那这个土因为它有粘性哈，所以我们很好处理哈。我们把它放上来一压，它就是一坨了哈。那我一般就是这样，那你从上面这样手一压，
它这个土就往下就挤得很紧了哈，这样就可以。那有些时候用夹链袋中间土先包好再割洞哈，那个其实不好弄，改天剪下来，反而不好操作哈。那个我个人不爱，我还是喜欢传统的哈。很多为了创新哈。好，就是这样哈，就是这样。那这个好了之后，因为我们是塑胶袋，有没有？它会接触外面的阳光啊，哦，或者是这个塑胶袋它还有一点风，它水分也会干，或者是说阳光一晒下去，它会很烫，哦，不利于它长根。另外一个是会把它的水分晒干，所以我们一般锡箔纸，啊，这个我们把这个比较会反光的在里面哈，我们再把它包起来。哦，这个一个是遮光哈，一个防止水分蒸发，再来一个就是你可以把它束得更紧哈，啊，这样就好了。你各位可以等一下你来摸摸看，这个很软哈，所以你像现在一月份，可能四月底五月哈，因为这个现在还有一点冷，不过它这种这叫什么土长枝的，它长根蛮快的哈，所以我们大概。四月底五月中到五月中应该可以好，你到时候一压这个土是干的，啊，就是变很硬，哈，啊，那就是长根了。那平常没事你就不用打开，也不用加水，啊，不要多此一举哈，啊，脱裤子放屁哈，啊。很多人啊还要拿针头啦，啊，这样打哈，啊，多麻烦哈，啊，不用哈。就放阴凉的地方是吧？没有。你在树上哪里？我们都是从原来的树上，所以我们这时候要把它包起来，让它水分不会蒸发哈，这样就好了哈。这是高压。老师，你说怎么样防止它养分回流？你把它剥断了，那个嫩皮布，你把它环状剥皮啊，下不去了，不会下来了。对，不会下去了。哦，所以我们一般你一棵树如果高压一棵两棵，哦，它本身对原来的树不会影响。哦，影响不大，那它长根啊什么这些也会比较快，啊，那你如果一棵树，哦，我一次把它高压个20棵、30棵，那你它本身的养分都没办法回流，养分没办法回流，它也没有那么多的养分可以往上输送，啊，那它本身它的时间就会拖得比较长，啊，就是长根的时间就会拖得比较长，啊，这是这个原理。所以你有高压的树，你要给它足够的营养，啊，让它长得好、长得快、健壮的话，它本身长根就会比较快，啊，那如果母树已经原来都已经要死不活了，都长不好了，你去高压它长根相对就会慢。那个树根最小都可以，所以一般我们。为什么大概都是接这样大概3-4尺长2尺到4尺长的这个枝干的大小下，因为如果接越大那它也会长根没错，问题是你剪下来之后它那下面那一点点的根它没办法支撑你，比如说4尺、5尺、6尺那么高的树，它本身没办法支撑给它养分水分，那它就会你把它剪下来它就死掉。那如果要那么高的话，大概如果4到6尺那么大的，一般我们就是要有一个那个像我们一家人的那个桶子，就是说它长根以后，我们要再另外再给它包一层，啊，就是我们再给它套上，比如说你用牛奶罐里面放土，再给它套上去，再让它去长根，啊，就是要让它长的根过多，啊，它才有办法支撑那么大。这样原理懂了嘛？哈，你当然任何粗细的都可以高压，但是你我们像刚刚包那一坨土，你没办法支撑树干这么粗的，哦，它你剪下来虽然有长根，但你剪下来它最终还是会死，啊、哦。
这边加一点生根粉。哎，你要加不加都可以，哦，就跟上面的生根粉，你要不要土都可以，哦，就是最重要，你要把你的树照顾健康，哦，长得好，它本身它那个长根就很快。当然会继续长啊，它是活的，本身是活的。你它如果长太快，你就把它修一点。但是你如果希望它以后剪下来很大一颗，哦，那你就不用修也可以。好，那像这个，改天它这一颗比较不好，我们就把它剪掉哈。就是让这个，因为它这是土长枝哈，我们不要让它上面一直长。那你下面叶子把它剥掉一些。它就会很快从这个叶柄这个位置，它会长新芽。哦，这个，比如说我们这样，我把这个叶子都弄掉，啊，它很快会从这里长新芽。那改天就是横的枝，它就不会一根一直很长上去。啊，知道原理哈？因为土长枝比较会一根一直往上冲。